陪酒，红泥小火炉，待到晚来天欲雪，能饮一杯无，有太多遗憾是不够义无反顾，你可愿与我虚度。何事啊？之前你曾说过，待你取完龙血珠回来，我便告诉你我想要什么。当然。我想去看极光。数年前你曾欠我一个心愿，可不可以跟我一起去？当然可以。其实不用你说，我也一定会陪你去的。你可想好了，真要把这个机会给用了？想好了。好，好。慢点啊！马上就要上山了，你能行吗？行。当心。跟着我的脚印走吧。怎么突然不走了？你方才笑什么呢？我笑霍大侠武功天下无双，素来讲究的是踏雪无痕，潇洒飘逸，如今却要留下如此笨重的脚印。人生在世，有许多事总要留下些行迹，留下行迹才好一直记得，不然就像这片山野一样，大雪茫茫一片，被掩埋，被覆盖，日出雪水消散了，那许多事情岂不是如同没发生过一样？人世间飞鸿雪泥，许多事情却如露水般短暂，有时忘却或许才是好事。赶紧赶路吧，山路越来越陡了，
不知何时才能赶到山顶。等我一下。这个你拿着吧，好走一点。我们往那边走。往那儿走？往那儿走可是要绕路的，你不是着急赶路吗？好不容易出来一趟，不妨多走一走。这回你还是听我的吧。你身有寒疾，不便远行。这条路我已经探过了，再往上走便能看到极光，也是往返时间最短的。只是路稍微有些难走而已。无碍，听你的。嗯，走吧。这突然下起雪了，也不知道极光还能不能看见。山里天气多变，说不定到山顶就不下了，一定会看见的。好，那再坚持一下。天边这几颗星星连在一块儿，倒像是猎人弯弓搭箭一般。有三星相连，是深秀所在。可是被称为福禄寿三星的深秀三星，能看见三星相连，可是吉兆啊。虽然看不见极光，但也看见了星河。我还从未看见如此璀璨的星河呢。